这个气温的逐渐回升，啊，大家慢慢又进入到这个甩掉身上的肉肉的这个氛围当中，天天甩啊！春天到了，衣服越穿越少了，啊，肉就全都露出来了呀！哎呀，露出来之后，央视新闻最近做了个调查，哎呦，大家的新春愿望排名第一是什么？什么？什么？你的新春愿望排名第一？减肥啊，肯定是减肥啊，帅得跟王一博似的，美得跟大张伟似的，啊，是吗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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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长腿，一博，你觉得是不是？我的话，我肯定要不是不是，问你问你，我是不是美这件事儿？我是，是不是美？对，大张伟是美的吗？是不是美？美美美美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大张伟想的美啊！哎对对，想的美，对。春天不减肥啊，夏天徒伤悲，嗯，啊，春天应该是健身最好的季节了，一博，那可不啊！对对对，我就打算。这次回去之后就开始健身了，这次回去，哎呦，增肌，对，我要增肌，哇，肌肉，鸡胸、鸡头、鸡膀子，我操，对，鸡年嘛不是，鸡年太大了。今天我们这期节目呢，就是为了广大观众朋友来谋福利了，是，就是时下大家最受追捧的、最有效的，教大家方法。对，今天请来好多好朋友，一起陪着咱们一块健身，因为啊，也跟前锋似的，在减肥的时候特别挣扎，到底是吃五十碗的还是吃150碗的，对不对？这有什么好挣扎的？又特别痛苦，所以说急需找到希望啊！是，他是谁呢？他没有高颜值，且纵横表情包界；没高学历，却是京剧王。有请当红小腊肉岳云鹏。